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一恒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如敏。欢迎收看我们介绍房子的频道。我们专门是介绍中部地区的房子，还有土地、不动产啊。那既然我们就是来到台中市丰原市中心，这是一间超低总价的透天。不过很老，55岁哦，这间房子55岁了，然后面宽4.1米，深度13.5米，地坪。地坪17坪，17平，然后建坪才26平，一二楼啊，对，合一法二一楼。二楼，那街道面积不大，通常就只有四摩米，车，四摩米车宽，可以过，因为旁边两侧都停满了摩托车，所以对，车子基本上也很难进来。对，那需要找地方停车。嘿，那880万呢、啊，所以通常1000万以内的透天都很难停车。好，不过出去就很热闹，前面有千叶。这个出去巷子出去出口处就是千叶火锅店了，对，然后附近学区是南洋国小，第一名的学对，区，好，我们来先来看一下，然后出去就是向阳商圈，对，而且它出去有一个很大的公园，老人活动中心，对，老人们基本上早上跟下午都会在那边聊天以前喝茶，我我们爸爸爸每爸，天都要来找，如果要找人就要去那个公去公园找他才找得到人。园。他都会找这边聊天，好像这边应该以前就是那他的神明厅了，他以前的神明厅，这几十年了就是很旧的屋况，对，就是客厅，没有整理过。对，我们来看一下后面，好，这边可以弄一个餐厅然后卫浴在旁边，好，这一定都会有避癌渗漏水都会有避癌渗漏水，好，还有一个马赛克。旧式的马赛克浴缸，然后后面是增建的嘛？因为它地坪有17坪，对，往后感觉后感面是觉，增建，哎，后后面面很是我大，们的吗？有占用人家的？通常是没有了，因为它这个17平大概就是这样的空间，好，这是后面的这不厨可能那房，么大吧？这很大，呵呵，超大，很所以你可像以看那个铁皮屋增建出来。屋顶，对，对。好，然后后院，这是他的后院，这比我想象的还要大间呢，这应该不止17平的土地，这太夸张了。那这边可以当快乐小农夫，也可以种菜，好，就是也不能停车，对，就是没办法停车，可以晒衣服、种菜，室内空间很大。对，比想象中的大耶，这不止16、17平其他弄个孝亲房，就是装潢可一下，弄个以。孝亲房还绰绰有余。好，只是它真的没有办法门前停车。对，很大的空间二楼就比较小，因为二楼没有增建所以我们去二楼看看。哦，这好旧式的，这个还有门窗，还有门，对，可能以前楼是，梯口还有门可呢。能以前是出租吧，第二楼不同的人，所以要把它锁起来。我们先看后面，后面就是他的房间，后面有一个，这都要重新再弄过了，都很旧，来，这就是后面的那个增建的空间，那边还有一个卫浴，还有一套厕所，水塔在这里，这边有一套半套的厕所，半套。好，很简易的厕所。对，那它后面就是整个外推了啦，整个增建整个出后去院的外一推。楼。好，我们到前面看看吧。前面居然可以隔三个房间，小房间，都是对内窗，全部都是对内窗。都是木板吗？对，它是都是木板隔间呢。墙壁，那墙壁是有个墙隔间壁，墙是水泥对内窗一个，对。然后房间不大，可能2.5平左右，对，2.5平的空这间，间也是，这间一样，一样，对，一样状况就是一样就是木板隔间，都是木板隔间。是隔间跟隔壁的，共用的墙面，对，公用墙，这对，上这面有个大概3平通左右。风，上面有通风，好，我们往前面走，在一个房间，在一个
超小的房间，对，就是有点长形的，我觉得它有点积热啊。这应该是阳台外推的啦，可以看哈、哦，这边整个结构不太一样，这个是阳台外推。我看对面，对，出来就是我们的巷道。嗯，不大，就是真的就是摩托车可以走了。嗯，四米巷，它是非常小，一平半吧，我觉得大概只有一平半。嗯、好，聊剩余五了、啊、如果你觉得大概有两平啊，如果你觉得不够哈，就把这个拆掉。这整个把它拆掉，就是变成一个大的房间，然后门改到这里来，对，这样就变成只有两房，门要改到这里来，门要改到这里，门要改到这里，好，这样就那个小房间就变成可以变成一个大主卧，对，这样子，哎，这样子有三可以做三房，对，加上这个四房，就是如果那间打掉的话，就剩下三房。两房变一房就变成二楼只有三个房间了。对，好，我们下来看看。把门关起来。电灯在。都下。好，总开关。这适合小家庭，或者是、欸、家中有长辈行动不便的，就是可以一楼可以再隔一个孝亲房使用。对。跟厨房、孝亲房、厨房，还有后院的晒衣空间。啊，我们出去看看。这活路啊？活路可是只有摩托车能过而已。对。那个最后面的路更小。啊，是哦。是。那这边比这边的路还要小。啊，我们走这里。因为锅那边出去就是前夜火锅了。对。这个就是退缩，好，这个哈、哦、退缩做车库也是可以的。如果你有车子的话，如果不想去外面停车的话。就可以内缩，因为其实它里面空间蛮大的，只能够停摩托车，因为汽车还是进不去，就是两旁都有摩托车挡住。所以我是说前面的车库是指摩托车车库啦、哦，因为家里通常不止一台摩托车。对，像你家有几台摩托车？目前只有一台。哎，阿姨曾宜萱宜恩呢？哎，还没有让他们买。这边出来就是公园。啊、哦，公园。对。哇，这里公园超大，有活动中心。这老人的文康活动中心在这里，丰原区老人爱康文康过去就是客楼石锅，客楼石锅的隔壁就是千叶火锅了、嗯、然后出去就是向阳商圈，其实基本上这边生活技能非常的好，然后你看那个大楼吗？对，一坪多少？应该占上五十万了，五十50万，我们这边透天的880万，我就是在小巷子里，然后停车的话，可能就自己去租月租的停车。啊、哦，这是整个很大的公园，哦、对，非常大的公园。我家里有老人，我觉得这个地点非常适合。看到吗？千叶火锅。客肉石锅，千叶火锅在客肉石锅隔壁。对，对，看到哈。但是我们比较常去客肉，经济实惠。千叶现在听说现在也不错、嗯。然后旁边还有丰原人，年轻人最爱来的超级巨星 KTV， 超级巨星 KTV， 走路就到了。如果你在这边喝酒唱歌啊。不能够酒驾怎么办？请买这一间，对，可以直接走路回家，嗯，然后没有酒驾的问题。还有那个星巴克，对，好。如果你担心家人酒驾，哦，每次被罚都30-40万，还要被抓进去灌那种程度哦，这一间最适合。对，没有不用停车、走路就到超级巨星，让他喝唱个够，喝个够，就很适合。就低总价，对，然后。
CP 值算高，只是就是屋龄久了一点，55岁的屋龄。如果你可以接受就这样的屋龄，然后想要自己重新改装过，那地点你也喜欢。来，走这里，走这里。然后生活机能又超好的一个地点，这边是可以说是首选啊。哇，这个公园其实蛮多设施的耶。好，我们做个 ending 了。好好，就是我觉得这个很适合哦，家里没车，然后预算有限，有长辈有小孩的都很适合。嗯，然后想要买小古装袜的，然后呢，觉得生活很诗意的，可以在公园这边坐着，找朋友来这边散心聊天，非常适合。哦，醒思一下嘛，看人生未来的路要怎么走嘛。我爸以前都是坐那个凉亭，坐在那个凉亭，跟老人很多老人家他都在那边聊天，他们应该都认识我爸。好，好吧，因为我爸也是做生意，很爱聊天啊，然后很爱聊天，就会闲话当年这样子。对，话匣子打开就聊不完了。对，一直讲过去的事情。好，只有超级巨星。就是年轻人走这边，老人家走这边，然后离南洋学区又挺近的，对，走路就可以到了。第一名的学区，如果说人数很多的学区，像我们家庭算是蛮失败的。好，那只有一胎吗？不是，就是爸爸就是生意做生意失败啊，所以我们很适合这种低总价的。我们家其实还蛮适合这种低总价。然后呢，小孩又念书又很接近，不用自己走路就可以到了啊。然后就是生活机能啦，我觉得生活机能还是第一名。就是出去有很多小吃。对对，那低总价，然后比华夏还要便宜。对，华夏价，华夏价买透天透，对，可以，这边真的是首选。对，这个丰原这个地区真的是地理人杰。对，好生活的一个环境，没有好山好水，也不会好无聊，但是有好公园。对，这个公园绝对比台中公园好了，至少没有台中公园那么乱。对的，对。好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如果有喜欢哈，赶快打我们标题上的电话给我们，我们标题上都有我们的电话啊。错过这一间，你就要找1000多万的房子了。我们的物件最多，你不用出门，我们就带你看遍中部地区最多的不动产、房地产、土地、房子，给你最多的选择跟比较。对，不用刮风下雨，还有大热天哦，今天超热的。对，你就在家里轻松滑手机，轻松滑手机就可以知道，因为我们都是一进到底，一刀未剪，没有剪辑，没有广角，没有美化，所以就是没有任何的修饰，原汁原味的影片，就像如临现场一样。那如果喜欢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最新上架的物件。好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是刘一亨，我是刘如敏，好，谢谢收看我们频道，拜拜，拜拜。